大家好，欢迎收听台湾俗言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介绍的俗言是：歪喙鸡，阁想要食好米。歪喙鸡是讲喙歪去的鸡，好米是讲大粒的米。歪喙鸡食好米，意思是讲歪喙鸡食物件无方便，捉袂到细粒的米，若无好好照顾，就真歹活落去。所摆爱穿大粒米甲饲。嘛有在形容身体各样的人会较受到关心。毋过，即马歪喙鸡普遍在讲歹喙斗也是无才调的人。歪喙鸡阁想要食好米，是咧考试人无才调阁真高病。明明无能力，却一直想一寡家己做袂到的代志。若拄到即款人，嘛挺好甲讲，歪喙鸡阁想要食好米哦。以上，感谢收听。